从画面上可以看到，捷运拥挤的车厢里，站务员急忙的走进来。一名戴着口罩的男子情绪相当的激动，指着另外一名男子控诉他没有戴口罩，还咳嗽。越讲越气，还站起来继续吵。身穿深蓝色衣服的男子一脸无辜，表示他只是咳了2声，但口罩男还是相当的气愤，甚至打电话报警。带来看一段现场的状况。早多少来这一趟？咳2下而已吗？先下车啊。还先拍照单记一下。站务员一头雾水，努力的了解情况。15号晚间6点多，下班尖峰时段，捷运里挤满了下班的人潮。民众搭乘台北捷运红线北投站的时候，不满有其他乘客在咳嗽，要求他下车离开，但对方不理会，突然就大发雷霆，叫了站务员来。保全也都到场调解，旁边的其他乘客也看不下去，希望男子不要再胡闹，双方甚至还吵了起来。最后是在保全的陪同以及安抚下，才停止争吵。